18. 高雄。19. 毋好，册毋好写字。因即马伫读册，你毋好入去。20. 毋久，但是，我真爱买，毋久无钱。这领衫真水，但是我无介意。21. 包，伊昨昏食一包粉。22. 歹，台湾话真歹讲。伊的铁马真歹骑。23. 半，这字更少，咱一人一半。24. 常常，定定，不时，伊常常来阮厝。经少我不时食。25. 山，伊昨昏去山呢。伫山呢无真济人。26. 台，一台电视，一台铁马。阮厝有一台电视，两台铁马。27. 台湾，台湾话，台语，台湾人。台湾有真济果子。28. 铁马，空明车。你爱骑铁马无？你有铁马无？我无半台。29. 电影，做电影。伫遐伫做电影，咱来去看。30. 电视，看电视。昨昏的电视真好看，你有看无？31. 有影，无影。伊讲你要去高雄，有影无？无影，我无买去。